主任啊，我都工作30多个小时了，你让我歇会儿吧。顾明烟，记住我们的约定。这什么鬼约定要取我的血啊？我这可是拿手术刀的手。姐，您真的要嫁给二皇子吗？可是大家都知道他有个青梅竹马。那又如何？我可是当今丞相之女，二皇子一定是我的。天哪，所以我顾明烟，一名生活在21世纪的医生，居然穿越成一个恶毒女配了。是贪玩吞了这世上最后一朵酒魂花，苏姑娘的病只有这酒魂花能治，所以王爷才娶您做王妃的。这古人呢就是愚昧，那血能治病救人吗？别人的不行，小姐您的当然可以啊，您可是岭南云氏后裔呢。你呀、走啦。今日王妃的早膳是怎么回事？王爷，这下人们捧高踩低也是常有的事儿。
吩咐下去，日后府上莫要少了王妃的分礼。是。顾姐姐，顾姐姐也来赏景，不如同游如何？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哪敢啊！这可是经典宅斗桥段，惹不起，惹不起。我就不打扰你赏景的兴致了哈。顾姐姐，是婉儿哪里做错了吗？顾姐姐为何这般不待见婉儿呢？果然如我所料，下一场戏。Thank you.
姐姐？是顾姐姐吗？顾姐姐，你在和什么人说话？婉儿，发生了何事？方才我看见顾姐姐和一个穿黑衣的男子说话，不知在做什么。喂，你胡说，明明是你在损毁。顾小姐，我家王爷待你不薄，你居然私会外男，还偷王府东西。才没有呢，这都是我家小姐的陪嫁。或许这中间是有什么误会。轩哥哥，你可千万别生顾姐姐的气呀。闭嘴吧你，绿不绿茶呀，明明是你私会外男还诬陷给我，有意思吗？轩哥哥，我没有。顾姐姐，婉儿自打你入府以来一直小心翼翼，生怕惹顾姐姐不开心，顾姐姐何必如此针对婉儿呢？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王爷，王妃是被冤枉的呀。我真醉了，他在给你戴绿帽子呀，还人证物证俱在，我还说我有呢。我和银翘就是人证，物证就在这儿。我刚看有个男的往他那里塞东西了，你过来。哎，这脉象不像病人的脉啊，他根本没病。顾姐姐，婉儿有什么不合你心意的地方，姐姐明说就是。婉儿肯定改，何必如此污蔑婉儿清白呢？你这脉象，婉儿的身子，婉儿知道，老姐姐挂念，只是我。婉儿，闹够了没有？罚你禁足三日。母亲，婉儿怎么样了？气急攻心，小姐略有些凶险，需要顾小姐的血来缓解。王爷，这我与你同去。顾小姐，苏小姐需要您的血入药，还请行个方便。顾明烟，你我之间的交易你要反悔吗？段成轩，我告诉你，就算我的血流干了，你小师妹的病也不会好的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就是个骗子。你只需信守承诺就好，其余的无需多管。我是医生，我堂堂医学世家，他的病我难道看不出来吗？顾明烟，你不能反悔。我为什么不能反悔？我们离婚，不是，我们和离。不可能，母亲，去去。顾小姐，得罪了。顾小姐与王爷提了和离，不过王爷没有答应，毕竟小姐的病还需要顾小姐的血。不过我有些不太明白，小姐的病明明已然康复，为何还要我取血？我若不如此做，还有什么理由能够继续待在王府呢？我还是不太明白，当初王爷是因为小姐的病才答应娶的顾小姐。轩哥哥对我不过是一些愧疚和师门情谊罢了，就算没有顾明烟，也还会有黎明烟、许明烟。那顾明烟钟情于轩哥哥，家族势力又雄厚，我就算阻止能阻止得了吗？我要留在王府，就必须要有一个头脑单纯又能在我掌控之中的正妃，而顾明烟就是那个人。
我知道委屈义兄了，可是婉儿，婉儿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请你看在我父亲的面子上，就帮帮妹妹吧。
可路上却遇见多名刺客，王爷本来都已经解决这些刺客了，可是突然从身后又出现一名刺客，王爷体力不支被刺了一剑，刺客的右肩也被王爷刺了一剑，两人都伤得不轻。王妃，王爷心里一直都是有您的呀，王爷早就跟苏小姐说清楚了，是苏小姐一直不肯善罢甘休。王爷，王爷他还以为你喜欢三皇子呢。别说了，快叫太医。小姐，咱们还走吗？先不走了，他伤这么重，我放心不下。明烟，二哥怎么样？还在发烧，情况不太好。小姐，我来吧。王爷体力不支，被刺了一剑。哦，刺客的右剑也被王爷刺了一剑。明烟，二哥其人自有天相，你不要太担心他了。小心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时候也不早了，我该回府了。明烟，若是有什么事儿的话，派人来府上通知我。好。冬至，王爷还没醒吗？没。冬至，你觉得三皇子是怎样的人？三皇子为人和善，温润如玉，下人们没有说他不好的。王妃，怎么了？王府还有多少侍卫？王妃，你的意思是？你怎么睡了这么久还不醒啊？知不知道大家多担心你，尤其是我。本来吧，我对这破地方没什么好留恋的，但是因为有了你，我……你醒了？你干嘛？看到你在我身边，我很开心啊。明烟，你不会离开我了，对吗？哎呀，你先别说话了，先养好伤吧。明烟，我一直想问你，你既早已心悦于我，为何还要拒绝我，还要离开王府呢？那时候还想回家。这有何难？你若想回家，我陪你回岭南便是。哎呀，你不懂，等我以后再跟你解释。不管如何，一切有我。王爷王妃不好了，王府被包围了，三皇子他谋反了。什么？二哥，束手就擒吧。没想到你竟有这等野心。二哥，我的好二哥，
你有好好看过？从前是大哥，现在是你，父皇何曾留意过他还有个三儿子？我从未想过你会谋反。我的妈呀，这是宫变啊，正经的古装剧谋权篡位，一不小心小妮儿可就没了，我该怎么办？明烟，你过来，你看看二哥，他现在如今就是个废物，你不是想当皇后吗？我才是你最好的选择。程月，我不喜欢你的，我爱的是段成轩。那又如何？我们有的是时间，我会让你慢慢喜欢上我的。来人，三弟，你现在迷途知返，二哥还可以给你一次机会。动手！你，让你查的事怎么样了？王爷，如您所料，确实是三皇子的人。终究是我棋差一招。三弟，其实我一直在给你机会。大哥，是不是也是你杀的？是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你对大哥难道一丝愧意都没有吗？愧意？成王败寇，二哥，是你赢了。主子，外面都打点好了。主子，你怎么受伤了？这药怎么感觉怪怪的？主子，这是上次您让我扔的药，您说是上好的补药，我就没舍得扔，想不到真派上用场了。怎么了，主人？明烟，你终于肯来见我了。程玉，你后悔吗？我不后悔，我后悔的是我没有先于二哥之前遇见你。我承认，我一开始接近你是另有企图，但在跟你接近中，我发现我越来越不能控制我自己，我越来越喜欢上了你。我这么做是为了光明正大的娶你。你错了，你根本不喜欢我，你爱的是你自己，是权力。你最大的错误就是不择手段伤害爱你的人。主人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自古帝王祭天立极，今二皇子段承轩日表英奇，天资翠美，擢立为皇太子，正位东宫，以系四海之心。钦此。谢父皇。
明烟，这是我为你补办的婚礼，你可满意？哎呀，你总要告诉我你为什么生气啊？我还不是。是吗？没什么，我就是觉得吧，有的男的勾三搭四的，特别讨厌。勾三搭四？你在说什么？敢做就要敢当啊！虽然事情过去那么久，但那天你跟苏一婉在花园里拉拉扯扯的，我可都记着。那天是你误会了。那苏一婉也是占了你便宜了。明烟，我只心意你一人，你是我唯一的太子妃，将来也是我唯一的皇后。太子，太子，皇上赐下来的贺礼。滚！